来呀、啊！老婆可以进去了吗？老婆可以进去了吗？亲爱的老婆，感谢你这十几年来的爱护与包容，也谢谢你帮我生了这两个这么可爱的小朋友。虽然我脾气很差，你还是那么的包容我。虽然我不是很满分的男朋友，但是我会从今以后我会尽到满分的老公跟爸爸。老婆，嫁给我好吗？感谢爸爸妈妈把青安养得这么大，啊，今天我们要结婚了，谢谢你们对他的养育之恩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这二十几年的养育，也谢谢你们一直以来无怨无悔的付出，你们的辛苦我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现在女儿长大了，要嫁人了，找到了那个可以陪我过下半辈子的人。虽然我不能再像以前一样每天陪伴你们，但我还是会常常回来看你们。你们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我爱你们。你们两个好好好过日子。今天把女儿交给你，希望你能疼她、
爱他，祝你们幸福。